啦，清清菜菜啦，啊你甲算啦。不过你莫甲我的某讲哦。陈金水，逐工来得清清菜菜，清清菜菜，我看你啊，我凊彩到第时。好，我娶你这某，我真福气，吼，伊吼是一个千金小姐哩，安尼过来我这边吼，哇，伊就爱甲我斗3工做这杂货店的工课哩，啊，偌粗重的一本斗做。特别吼，这嘛是小可代志。我觉得第严重的吼，就是吼，因为阮妈咧嘛反对咯，我爱嫁予伊咯，阮妈咧吼都无插我，伊莫来看我偌激心哦。我去有一条歌，迄天我就唱互伊听，这个李红啊，会真输甲我了。最近呀，就一起跳花山，看山，我来教。S 罗欢喜台7个3伏，米时9点半有我阿水来甲你讲故事咯。